大家好，这一期是文具箱46期的最后一部分，差不多是半本的内容，但是其实因为后半部分全都是广告，他这一期把广告放在偏后的部分，所以基本上也没有什么太多的内容可以讲，就翻翻看这些去年出的新品吧。那这是万宝龙的两款墨水，然后新出的本子，还有去年的小王子的钢笔，灰不加新出了去年新出的三款钢笔，然后配合了三款墨水，灰不加的这个伯爵系列的墨水新出了三款，啊，去年，再就是蒙特韦德新出了一个系列的墨水，再就是这个鸟屋书店这两个墨水，还小火过一阵子，这个青梅和恋梅，Kingdom Note 新出了生物系列的两栖类。生物系的两栖类，就是我对于生物系列的这套墨水还是挺喜欢的。这个后面有更详细的笔啊，这部分就是新出的这个誓言的六个墨水，然后后面这个笔也是有对应的六个颜色。世界谚语、世界传说这么一个系列，这是个访谈，这基本上就是废话，就是吹逼，就是互相吹捧内容。这是当时写乐不是出那丧心病狂的一百色吗？基本上那就是吹逼的内容啊，然后。值得讲的就是这个部分，这部分它上面写就是说，一百色上面的这个编号呢是怎么来的？第一位它是明度和彩度，然后后两位是色相的这么一个表示。你像在下面这个图表上面就详细的演示了，你看这个是开头第一位，然后这个是横向的，就是后两位的色相，同样的一个从明度彩度的这么一个区分，然后色相的一个区分，就可以看到这一百色全部的墨水的这么一个分布，看一下你喜欢什么样啊，就是找也比较好找啊这类的。再就是它上面给了你这个，说是这个里边给你小标签小贴纸，这个目的是让你把墨水灌到这个上墨器里的时候呢，这个小贴纸可以放大，就这样，哎，对，就这样就可以贴在这个上墨器上，就可以让你看清楚这里边灌的是墨水，因为确实是灌多了容易忘。再来就是他们的上墨器呢出了很多新的颜色，这儿哎呀，例行鞭尸百乐啊，不是写乐欢乐的内容来了，它上面说呢，顶标上呢也写了这个墨水的颜色，就是让大家方便查看啊，方便取用。这个时候问题来了，为什么一二三你标是绿色的，你前面标是紫色的呀？这是个疑问啊。然后实际试笔的时候呢，一二三是这个颜色，可以看出来它是有那么一点点绿的感觉，但没有那么绿啊。它这个颜色确实是个浅紫色那么一个感觉。然后如果是做层析的话，是可以层析出一点绿色的。不过这个顶标啊，是吧？哎，我真是最近越来越喜欢编诗写乐了。这就是灰不加那三个新色，还配合了配套的皮具、小本本啊、什么笔袋啊、笔包啊之类的东西。这是奥罗拉去年的时候的新色，一支88，然后一支365，不是一支 Optima。这个就是万宝龙去年的小王子，哎呀，今年的小王子是真丑啊，就没有去年好看，也不能说它丑吧，就去年的小王子一出来呢，就感觉特别亮眼，眼前一亮，觉得哇，真的是，尤其这个小星星简直是异常的让人种草，就看到这个你就觉得预告图一出来觉得不行，今年非买不可。那今年的这个小王子，哎，不说啥了，真的是一把辛酸泪。去年的肯尼迪的这个暗红色，之前发售过一款这个蓝色的，然后去年发售的是这个暗红色的，挺好看的。小天鹅卡达新出的圆珠笔，卡达这圆珠笔的盒子倒挺有意思的，就这样，这个盒子是这样的。但是我不太喜欢用圆珠笔，就是我对所有油性的这个笔芯我都不太喜欢。像是其实卡达家的这一款，哎呀，卡达家这个款型的笔，就是这个型我还挺喜欢的。它要有钢笔的话，我真的是肯定要买。百丽金的限定实惠孔雀。这个也是去年百丽金的两款限定，一款是这个120的这个限定，再这个是 M1000 的限定，这个是180周年纪念，但是这款笔我好像没怎么见到吧，哎，真的是没有什么印象了。再就是这个205的示范笔，这个其实这个是百丽金的学生钢笔啊，就是比较便宜的那个系列。如果不是因为我觉得我担心啊，我没有用过，我这属于大放厥词的时候，就是我有点担心它这个笔过，因为它用的是那种 Q 弹的材质，我就怕它容易脏，然后不耐用啊什么的，因为毕竟是特别便宜那个系列嘛。啊，去年的威斯康蒂真的是出了好多漂亮的笔啊，像这支银尘，这个 Silver Dust， 这支笔真的超好看，爆好看。然后就是这个美第奇这个笔也是爆好看，它这个笔杆里边看上去是这样子纹理，但其实这个纹理全部都是那种不灵不灵的带金沙那样的触感，哇的超好看。
伦勃朗的新色就是这个，就到这一代开始，这个威斯康蒂的这个钢尖就换尖了，就换成了三代的钢尖。从这个时候之后的梵高也换成了这个钢尖，所以现在二代钢尖应该已经没有了吧？可能老款的威斯康蒂的梵高可能还有那个尖，然后新出的就全都是新出的三代尖了。再就这个系列，它这个系列，也属于比较冷门的小众吧。这个系列它上面说的是，它管这个叫圆角八面体，那其实我更喜欢管它叫圆角正方形，呵呵，无所谓，反正这么一个杆儿。它这个同样的一个这种笔型呢，那个，就是它这个系列是这四只的这个配色是这么一个系列，但其实这个笔型还有像歌剧系列啊，然后还有一个叫什么系列。它出了几款跟这个文具店的限定也是用的这个系列，文具店限定款真的是超好看，但是没得买，是美国的一个文具店的限定，出了两只超级华丽。杜鹏我觉得杜鹏的笔不是很有特色，就原先的笔啊很有特色，你像之前也不对，也不能这么说，就是杜鹏的出的高线呢都挺有特色的，但是普通版就没有那种特别标志性的款型吧，算是。就看上去比较俗气，也不能说俗气，就是感觉这个审美还停留在以前的审美，没有什么新时代的创新这样的感觉。去年萨法利的 All Black， 去年的拉米，这个其实不是去年的，这个其实是以前就有过白色的，但是这个限他说这个什么限定也是这么一个套装，就是艺术字尖的，是哪块配色不一样吗？我记得原先也有一个白色来着。哎，刚刚是没有拍到这个，看一眼。派克没有什么新东西，康克林也就是新色，这两个新色。蒙特韦德反正现在跟康克林是一家的。其实这个笔还挺好看的，蒙特韦德的笔跟康克林太像了，就是太像了。然后卡瑞口出的这个限定色，这个颜色好看是好看，但是特别贵。这个是比较值得讲的吧，这个是虽然也没有什么内容，就说威迪文的这个100周年限定这一款笔，我当时我就没有看到哪家代购有在订啊，本来我觉得这可能说会有人吆喝的，但是这一年都过去了也没有看到有人吆喝，估计现在也买不到了，因为它只有限定100克，不是100只，这上面写的是日本只有订7只，我估计这个应该是买不到了。虽然说这个外形确实是没有什么特别的，没有什么让我特别想要购买的欲望，但是我觉得水人最近也是广告做的越来越少了，新笔出的也越来越少了，就有一种它好像已经快要不行了，快要撑不下去了，可能这两年哪一年它就嘎嘣了那种感觉。再加上水人的很长时间没有做这样的笔了，然后我觉得这可能有点感觉这是他们的绝响了，我感觉它可能撑不到110周年了。而且这个是100年呀，取个整都好。不过这支笔就让人觉得有点小纠结，纪念价值上来讲的话确实是很不错，但是长相上呢，因为我不太喜欢银棍，就我不喜欢这种全银笔壳的，就是这种表面比较素净的这种，我喜欢意大利风格那种比较华丽的那种比较奔放的设计，就是我对银棍真的是不是特别喜欢，应该说我最嫌弃的可能就是银棍，我主要是觉得这个东西保养起来麻烦。然后这个是 Topic 的新品，这个笔奇形怪状的，也不能是奇形怪状，就是它算是比较有想法嘛，但是我总觉得哎算了不讲了，反正了解也不太多，就 Topic 出了这么一只怪奇样子的笔。这是克里欧出的，那国内比较有名的克里欧就是大白熊嘛，但其实克里欧还有好多其他的笔型，你像这个啊，然后像它这个系列啊，都是它有一些就比较正常那种笔型，不过这个牌子也算是够冷的。其他的好像上一期里边都有过他们的广告，这都是这些啊，没有什么好讲的。这个是神户风景136周年纪念，中屋的笔呢，就是去年下半年的时候吧，开始了这个在很多部件上实惠，包括什么笔帽内侧呀，然后上帽器上实惠啊的这么一个活动，不光是中屋在做啊，很多家都在做这个东西。它这个东西呢，实惠当然价格是很贵了，但是你要实惠在上帽器上，我就觉得上帽器这个玩意儿它本身就是一个算是，哎呀，它本身就属于那种算是消耗品的这么一个东西。
我就觉得如果实惠在这个上它不是很耐用，虽然这个工艺确实是值得这个钱吧，但是你把它实惠在一个不是那么经用的东西上，我就觉得哎呀不行，我不想买。这个是鸟屋书店和卡达的，就是凯兰蒂他们家的合作的款。这款笔为什么不出钢笔呢？我可喜欢这个型了。哎呀不行，或许什么时候我就买了他们的圆珠笔了。这就是我之前说的誓言，就是世界物语系列的那六支笔，六支笔每个颜色都有一个对应的墨水。它这个是 14K 的笔，每一个限量100根。这个算是写乐去年的重头戏吧，他把16年发售的金野菜系列全部八款复刻了一遍，并且增加了四款。现在呢是已经出到这个，就是前面的全部包括白子隼，出到白子隼这个复刻也已经都出来了，就剩下这一唯一的一款五月份的这个新作。还有什么呢？彩石记刚出了三款，估计等到它出全这个颜色还早着呢。这个也是去年，其实我觉得这款就是这款写乐的限定啊 ，Bumbox 的限定，就是去年好多都说这款笔长得特别丑，我觉得还好啊，我觉得挺好看的呀。哎呀，我的审美就是时刻出现问题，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但是我觉得这个笔真的挺好看的呀，为什么大家都觉得显丑呢？而且这个天冠这个上面也是多可爱是吧？你看不灵不灵的这种绿色的，里边还带小金闪，多好看是吧？后面是趣味文具箱跟各家合作过的笔款，这个我之前的几期我也吹过一波，就是它这个上面笔夹是各种钢笔的形状的这个中笔，包括全都是白金合作的。我挺想要这个便签的，但是买不到呀，这个就很坑了。因为我为什么是想买它，是因为它这个每一页的右下角它这个小图案特别的可爱，我不知道这个拍出来之后能不能看清楚啊，就挺可爱的。其他的哎呀，这也不光是这一期的，反正 这就是好久以前都就是并不是新品啊，好多都是以前老款。这个上是介绍了一些某某某人的手账整理术，但他这个其实就是那个 Bullet Journal 的标准的技法，然后再结合他个人的一些情况做的这么一个讲解，而且比较朴素吧，没有什么太创新的部分。这个 Soda 的这个牌子我很想买，但是没有看到哪有卖的。他这上面讲过，就讲到他这块用的纸啊是30制纸出的一种银行纸，银行专用纸。我一说到这种就是怪奇的纸张，就是谁家如果用了我没有用过的这种纸张，我就肯定要来买一买，但是目前还没有买到。这个部分呢，就是这一期的钢笔解剖室，它里边讲的是日三家里边的软尖 S 尖，就是soft 尖的不同吧，算是。写乐的 soft 尖现在是没有再产了，好像是说，从头来吧。他这个讲说，取决于你这个软尖的性能呢，他会从这几个方面开始评定，包括你这个整个的这个形状啊，然后后面取的一些数据呢是这样取的，就是，前面中缝这个长度是从伊利下面开始到这个孔的长度，然后横幅是按照这个从孔的两侧这个取宽度，包括侧面取三个数据，侧面取三个数据，一个是伊利下面的这个晶片的厚度，再一个是孔边上就是这个地方的这个晶片的厚度，再一个就是尾端怼到这个总成里边的这个厚度，根据这三个来进行测定。它就上面就这块就相当于废话，这大概就讲了一下，所谓的这个软尖的软就是根据这些方面来的，然后有资历的老师傅什么用指甲掐一掐就知道这个笔大概是个什么尿性，就知道你是个什么哪一种类的软尖。它这里边百乐的软尖，这个数据吧，它是给你数据了，但是这个东西没有实际体会的话，也不是很有什么价值吧。就如果用过的人呢，可能有那么一点感觉。他这个东西就是他这里面讲到说他这个笔压是就是不是怎么讲呢，就是他往上摁的时候他的笔尖会劈叉，并不是所有的软尖都劈叉的，你像白金这款它就不劈叉，白金这款的软尖它只是软，但是它的笔尖不分开，就不会分开的那么大，当然使劲一点摁的话当然还是会分开的，它不会像其他那个就啪滋一下就劈叉了，它基本上是保持不太劈叉的这么一个方法，就单纯是笔尖的这个片软，而且你看它这个侧面的这个形状也是基本上就是上下的这个走法，它没有说劈叉，就没有那种就是两个笔尖啪开了那种没有。
这个是就是包括后来的这个 Elable 用的都是这种尖儿，这个尖儿非常的，哎，好多人都说这个尖儿非常的软，但是对于我这种写字很轻的人来说，我觉得我要把它压到劈叉的程度真的挺费劲的，它没有那么软。它跟以前的那种老的欧美的钢笔的那种软尖儿，就跟蘸水笔一样那种软尖儿，还差很多的。它这就算是比较硬的这种，当然它也是就是摁劈叉的话，也是左右劈的那种。这种，我没有这种笔尖儿，我没有买到过这种笔尖儿，所以说我也不清楚它这个具体是什么情况。它这个上面说呢，说这种笔尖儿是最软的，然后比较适合毛笔字的书写啊那样的一个那种尖儿。他说这个会比较贴近于。就是那种就是欧美的那种以前的软件，我觉得肯定是不可能会有蘸水笔尖那么软了，但是确实是这种是标准的那种欧美系的软弹尖都喜欢这么干，就两边挖两个窟窿，这可能在受力上有那么一些影响吧。协乐呢现在已经没有这个 soft 的尖的型号了，以前是有的，以前这个是老的，你看这个标也都是协乐老的那个 14K 的这种标，它是这么一个东西，反正它也是劈叉式的，日三家里边这种笔尖不劈叉的软件只有3776是这种形式的。然后百乐呢，它有两种软件，一种是像 Elable 的那种，就是我也不知道怎么形容啊，天哪，我要怎么形容它呢？啊，再一个就是这种比较贴近于欧美式的软件的这种尖儿，哎呀，领会精神吧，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形容。这读者文具箱，这没什么好说的，这也是读者文具箱，也没有什么好说的。这又是访谈的内容啊。他这期后面有一个选集是关于玻璃笔的，玻璃笔一般来说我们这个川西硝子肯定是算是淘宝上已经比较看的比较多的了，确实它的花花也比较多，就是川西硝子的制作师傅就是这个人啊，看到这个人他09年的时候成立这么一个东西啊，他的笔确实花花非常多啊，各种各样的花花。然后就是其他的这些各家的这种笔，就看看样子就行了。他这也没有什么讲特别奇怪的部分，就他是讲到一些关于烧制的工艺啊什么的，但是也没有讲很多，他就是有点像商品简介那样，没有讲很深入。这家呢，就是名字叫这个的这一家，这家他说他的特点是。就是它的玻璃笔比别人家的玻璃笔要细，就是它有这么一个算是创新的这么一个玩意儿吧，就是它比别人家细，因为最近大家对于细笔的需求比以前越来越多了，那所以说它就会出了很多，它就搞了个特别细的尖儿，这个就是我们的制作人小姐姐小改改。这家呢，就是他家的特色，就是在笔杆里边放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放干花啊，放水晶花啊，放奇奇怪怪的东西。反正这么一家，还有像这种比较朴素的呀，画风是这样的呀。我对玻璃笔这个东西，主要是你必须要现场试才能好使，因为有的时候玻璃笔真的是很费劲。玻璃笔是属于那种我感觉比钢笔的个体差异还要大，有的时候就再加上它也不好换这个东西，哎，所以说有这个机会的话，还是比较建议在。当地啊去买，然后试好了之后再带回来。这家比较有意思啊，全景这家，他家就是做各种各样的一个就是花式的这么一个东西，造型带造型的，这个小鹤还是挺可爱的。后面也没有什么了吧，这是钢笔各个部件的叫法，然后是一个标准的握笔姿势，这个基本上就握笔姿势这篇是每一个后面都有啊。然后它不同期后面这一个页儿有点不一样，就是会根据它那一期的主题来。它最后的几张彩页呢是这个台湾文具的一个特辑，像什么三文堂这就不用介绍了，大家也算是很熟了。它这个国内也卖的越来越好了，它这个东西。不过我需要讲一下这个三分堂这个 VAC700 这支笔，它的套筒的侧壁和底儿的差太大，所以说导致那个套筒有可能在里边自爆，就是它会自行的裂开。我不知道它这个东西改良了没有，但是至少是我去年年初还是前年年底，反正就那个时期的买的笔还没有出现，就是还是这种问题，还没有改这个结构。我不知道它这个里边结构有没有改啊，我也不知道说三分堂它到底是多长时间改一次结构。
Y Studio Y Studio 是我一直都非常喜欢的一个，嗯，这么一个文具品牌吧。他这个一开始做什么那个胶带的时候就做的挺好的，然后来出笔了之后，这两款笔也是非常非常非常不错的，有很多自己的想法在里边吧。然后这个笔还可以挂起来。这家又是一个奇葩厂家，这个呢是啊，不是厂家，奇葩牌子。他们家呢是用那种高密度水泥，轻量的水泥，就是这个水泥摸上去会比一般的水泥要轻，然后质地会比较密，也比较结实。虽然说它很结实，甚至说它的各种系数可能比这个亚克力还要好一点，但是呢，它的脆性还是很大的。就是水泥这个东西，虽然它是这种就是艺术创作经常用的水泥，它已经是性能很优秀了。它可能就是比塑料的性能也差不了哪儿去，但是还是该碎的时候会碎的。这回头我还是挺想买一支这个水泥笔来试试的。嗯，这些也就是台湾的一些其他的文具牌子了。这家是专门出这种硅胶的东西，他们家特别喜欢出这种硅胶材质的各种收纳也好呀，各种什么什么小摆件，就小收纳盒这样的东西。这个 Sunny Slope，他家的这个非常非常的。怎么说呢？就是我特别喜欢他们家的印章，他们家的日期印儿也好，他们家的那个活字印儿也好，就是印的又清晰，然后他们家那个印台也特别好使，虽然印台感觉挺亏的，薄薄的就薄薄的一层，然后在上面盖，我找一下我那个印章。我这个就是他们家的印章，这个是，他们家印章，你看它很多设计非常的有意思啊，它这个。印泥就在这边这部分就是印泥，然后你收回去的时候，其实相当于蘸印泥，你每次出来的时候就可以直接用。找一张这个印一下，我已经忘了我在上面拼的是啥字儿了，我哪边是正面？这边是正面吗？呀，反了，还是反了。就他们家字印出来就又细又整齐，我真的是超级喜欢他们家的印章。他们家这种包括活字印啊、日期印啊，就是日期印，真的是他们家是最好使的，没有之一。哎呀，又到了这个吹的不行不行的，因为我真的是特别喜欢他们家的这个印章，他们家的各种，就你看这种很方便的设计是吧？啊，超级酷炫！有了心头爱，我的宝贝儿，我的甜心，我的小心肝。这部分他也没有介绍什么呀，你拿个黑色的这个水龙头铅笔讲什么？这个是 Nagasawa 他们家出的印章。这个在 Nagasawa 的店里边可以买到，它这一套里边除了这些之外呢，还有它一套应该是6颗吧，这个我也买了。然后等到我什么时候做印章的时候再说吧，反正印出来就是这个样子的。我觉得它这个 ink 找和文具找真的是太符合我们这些文具的爱好者的这个，这边就是介绍一些本子啦。这里边讲到的这些，像是这个本子，悠悠家用的那个呢，跟他们家用的纸是一样的，但是版本不一样。因为悠悠家那个好像是他们家就是跟人家谈的，就是专门供给悠悠这么一个版本。反正纸都是一样的，都是这一款。但是他们家那个本子呢，还分不同纸质的很多其他的款。如果有机会的话，我还是想把他们家的本子每种款样都买一个来试一下的。啊，这个只是个图案限定啊，没有什么更多的内容。这又是访谈的内容啦。他这边他关于手账的部分呢，写的不是那么花哨吧？他属于那种更偏向于工作之后的人的记事的方法，所以说跟国内的这个手账圈喜欢拼贴、喜欢拍弄得特别漂亮的这种可能不是很符合吧。所以说，可能就是我就不翻了，我就不管了。他这个上面这个文具改善方法呢，也是很蛋疼。就说如果两边高低差不一样的话呢，你写着就会很别扭。那你怎么让它不别扭呢？你就让它两边高低差一样。哎呀，我可不可以把它摘下来写呀？我费那劲呢。下面就是讲的是墨水，下期是墨水特辑，超级酷炫，讲各家墨水，它收集了各家墨水各种各样的属性，从 pH 啊，然后从这个颜色的分布啊，包括各家的这个不同的特性啊，全部都给你讲解。下一期我可能一期给它搞完，因为不过也有可能会分一下，我不太清楚下期到底要怎么分啊，因为它全部都是讲墨水的内容，这超多。录录看，但我觉得时间应该不会那么久啊，因为不像这一期需要讲的内容那么多。好。